这是人类史上最强悍的战舰，其能量来自波动引擎，一旦能量到达120的临界值，光炮一发入魂，整个太阳系都能看到白光，就连高等外星战舰也将被炸成碎片。而这种毁灭武器制造技术，竟然来自宇宙高智慧体的帮助。在宁静的浩瀚星际中，宇宙也是一个生命体，有星球诞生也意味着星球的消逝。在公元2119年，地球遭受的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一次外星族入侵。在碾压级的科技文明面前，人类犹如待宰的羔羊。这次战斗之后，人类死伤惨重，幸存下的少数人类也只能躲在地下，像老鼠一样的生活。外星人封锁外太空，用油星炸弹日夜轰炸地面，地球被放射能污染，人们已经看不到未来的希望，只能静静等待毁灭之日的到来。直到有一天，男主小谷在探测地面辐射时，意外被一颗飞弹击飞。这看上去并不像武器，更像是外星人送来的星际星舰。通过扫描分析，舰长胡子叔发现里面存储着科技程度极高的战舰资料，并且向人类暴露了他们所处的位置——伊斯坎达尔星球。胡子叔请求利用外星科技改造人类仅剩的一艘太空战舰“大和号”，去往伊斯坎达尔星球寻求高等文明的救援。将军告诉幸存者，战舰只有一艘，机会只有一次，这将是人类唯一幸存的机会。看着昔日的美丽地球，小谷备受鼓舞，加入了大和战队，跟随胡子叔和人类所剩无几的战斗精英挺进伊斯坎达尔星球。随着能量核启动，宇宙战舰大和号从地下破土而出。大和号刚驶离地表，便遭到了外星战舰的迅速反应，还没上路就被迫发出只有救命时才能使用的超能波动炮。所有人大好墨镜，炮弹一发入魂，天际只见一道白光，靠着强悍的冲击力破除封锁防线。大和号拖着炮管驶出大气层，在外星人的资料库中，他们找到了穿越虫洞的空间跳跃技术。飞船一瞬间便来到了麦哲伦星系，可外星人早有预谋，他们派出了一大波小兵跟随着而来。失去战斗力的大和号只能通过不断穿越虫洞躲避外星人的追击。在连续穿越之后，他们发现一艘小飞船在虫洞中出了故障。胡子叔果断决定捕获它。这可是研究敌人难得的机会，连续的空间跳跃已经让舰长病情恶化，小飞船很快被捕获。在打开小飞船时，里面一下蹦出个小外星人，大伙们马足火力发泄，小外星人很快被打成筛子。在死之前，他孵化出结晶，晶体迅速附身在黑星哥体内。他告诉人类，他们族人侵略地球只不过是为了改良自己，说完便再次变成晶体。这句话到底啥意思，谁也没听懂。飞船还在行驶，捕获的小飞船却在产生星际震波，不断发出求救信号。大家意识到这下可完了，外星母舰很快再次锁定大和号，飞船随之被致命一击。这一次遭遇重创之后，船员死伤过半，小谷临危受命成为了大和号的新舰长。他命令再次发动波动炮反击，可飞船底部报警，原来发射炮弹时已经被对方吸附。小谷果断选择炸毁第三舱体，摆脱外星寄生飞船。紧接着，外星舰队抵达，发出轮番射击，波动炮炮管堵住，无法攻击。大伙们决定不再与外星人纠缠，在被对方炸毁之前，强行空间跳跃，全速冲向伊斯坎达尔星球。就算回不来，也要去跟高等文明接触。当冒死到达伊斯坎达尔时，小谷才发现所谓的目的地和袭击他们的外星人是同一批人，伊斯坎达尔就是加米拉斯。目前只有两种可能，一种是本身这就是一个陷阱，第二种就是外星人中出现了叛徒。既然回不去，小谷决定开着小飞船着陆星球一探究竟，坐标就在伊斯坎达尔的地下洞穴。小谷将独自进入洞穴，一旦情况不妙，大和号立马掉头。伊斯坎达尔看似和地球类似，地表却极其贫乏，还有大量立体防御工事。刚急速靠近洞穴，小飞船便成了众矢之的。忽然，大和号也飞向星球，摧毁攻势，然后突然跳跃消失，再冲破防御进入洞穴。里面果然藏着一大批全副武装的外星战机，地面还有多如蚂蚁的小兵，队友放出装甲小红突突开路。所有队员在与他们交火中所剩无几，大家视死如归，掩护着小谷进入外星人的中心。当到达核心基地时，只剩下四人。在坐标位置，他们只发现了一个外星生命体的晶体，这就是
士伊斯坎达尔，大家本想摧毁晶体，小雪本能伸手去触碰，随之被晶体附身。外星母体通过小雪发声，说自己就是袭击和拯救地球的外星人母体。他们分成两派，一派扮演加米拉斯摧毁地球，一派又扮演伊斯坎达尔拯救地球。而小谷在接触外星信件时，其实已经被改造，哪怕是致死量辐射也能痊愈。作为拯救地球的一方，他将回地球帮助人类改造环境。随之母体附身在了小雪体内，等待去往地球。再回来时，他们发现了伊斯坎达尔的中枢基地，两名队友决定牺牲自己破坏中枢，小谷则趁机逃出去。随着齐藤倒地，中枢系统的炸弹引爆，外星人的基地瘫痪，小谷则带着小雪飞往大和号。返航时已经没有外星人阻拦，他们轻松回到太阳系。只可惜舰长在途中去世，而在距离地球42万公里的地方，他们再次遭遇袭击，刚好遇上加米拉斯的主舰。很快飞船内部碎片聚集，外星老大已经来到他们面前。外星人表示他们付出了远大于预计的损失，因为轻松能占领地球，但是现在看来是失败的。不过加米拉斯一族有仇必报，所以就算他们得不到地球，地球也必将被消灭。随之外星母舰开始自我摧毁，探测器感应到巨大核辐射，母舰将与地球同归于尽。大和号炮管已经堵住，但是能量体还没受损，小谷决定驾驶大和号和外星母舰同归于尽。等到所有队员撤离，大和全速飞向母舰，即使被轰得遍体鳞伤，大和号还是带着所有能量冲向敌军。一道光波释放，一切瞬间结束。美题目小电影，欢迎大家的关注。本次云南语言科幻电影《宇宙战舰大和号》。